欢迎我哋今日超神级嘅表演嘉宾，天华王子。王子。現在就是變成了熱豬豬，我想告訴你知道，其實愛是包含了很多愚蠢和瘋狂的行為來的。當愛遇到阻滯和困難的時候，我希望我們兩個會更加愚蠢和更加瘋狂，那我們就會收成正果。阿爹道，你要愛他，佢要愛你，愛你到死，日日夜夜，幸幸幸福，恭喜恭喜，我向你恭喜，幸福天生一對，生埋個仔，等等等等等，恭喜，幸福天生一對，祝你好生。今日之後，你們兩個就會在一起，每朝早都會見到大家好親密那隻，還有會聞到大家很特別的體味啊。 Loving you is cause this is so beautiful. Making love with you is all I wanna doIt's more than just a dream come true. There's something I do. It's all I'm loving you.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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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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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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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兩位，其實今日我身為神父，我是有責任話俾兩位聽。結婚其實唔單止兩個人嘅事。建華王子，係你將來一定要對太太同埋外父外母好啲，知道嗎？知道。珊珊公主，係你將來一定要對老公。埋奶奶好啲，知道嗎？尤其是奶奶啊，因為奶奶佢連個仔都讓咗俾你，
好陰功噶嘛。奶奶，直播奶奶，愛情是最遙遠的未來，愛情是最遙遠的未來，時光不再，時光不再。不多了，返回来。为什么呢？时间不多了。我是寂寞奶奶呀、啊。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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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分完了。你快点说，你有话说。我有话再说。哎，有没有？说，再来再来，说吧。又系你啊！当我哋今晚成为合法夫妻，我哋好多时候会行出行入。行开行埋，一定会有很多摩擦的，但摩擦的事是很平常的。如果我们真的遇到摩擦，我们就算吵架都好，吵什么都好，我们要吵埋一句，知啦。对你说话跟你两个讲，其实你们两个已经成为合法的夫妻了。咁从而家开始，你们就可以做啲合法夫妻可以做嘅嘢啦。恕我堂弟咁问你一句，其实你之前有冇咩过咧？有冇咧？我有戴呢个袋，咁大个，安全又环保，戴咗身体好。好，咁从今日开始，你可唔可以承诺 Shanny 一生一世？只是跟他，又或者有人死不用心急，有人推你，又或者这样，我给个比喻，你一个学术性的比喻，譬如你揸架车过海，你今天承诺了我只会行红隧，无论你见到西隧几空靓靓，东隧在正旁边，红隧可能告诉你不方便，你都要等，都只可以过红隧，请问你做不做得到啊？做得到。哇，咁你真系一个好忍得嘅司机喎，咁塞你都忍嘅。塞住都会忍。非常好，咁从今之后生仔嘅重任就交俾你啦。听住，公阿公快上工，射阿射射他吧，扭得好，招式鬼马，生乜嘢都交叉。One two three four， 公阿公快上工。谢谢谢他吧，许多对手是感动要跟他在晚上，不负谁遇上你春意他的歌他落在手落在手谁带过谁你不谁过才谁你买鸡你买鸡他放手放手放手不到不得到还不到才不快到有着我便有着你，真爱是永不死，穿过喜和悲。
跨过生和死，有着我便有着你，千个万个世纪，绝未离弃。我是永恒的所爱，是你。想問問你啱啱嘅台風嗰啲好有型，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點樣學出嚟嘅咧？可唔可以教下大家嚟做啊？點樣錯？你教我錯啦！其實我本人就唔係好錯，我係跟咗你兩個多，我先搞到咁嘅。咁啊，頭先我做咗啲步伐，其實我有四個，我可以總結一下咧，我對我太太嘅咩話？總結一下，我對用四個舞步可以對我太太嘅一生嘅承諾，四個就夠啦，真係。大家學嘢啊，四步嘅啫，四步。追女仔一流。就多一步都太多啦。咁啊，我先講下先啦。第一步。學嘢，學嘢，我有學。嚟。喺我心入邊，只有你一個，亦都係唯一一個，其他嘅我全部。彈開哇！咁啊，我用個好少少嘅快少少嘅音樂，再跳一次俾大家得唔好啊？我反應嘅，學嘢喎大家。OK， music。我被人打得多，他經常用手掌打我，所以我就手掌那麼心口，手掌那麼心口。好，在這個時候我們再一次給你掌聲，新郎哥和他兩個好兄弟，好不好？給你掌聲，在這個時候新郎哥好像有些說話想跟我們的主角是說的，首先就給你音樂先，剷一層底我們來到這一刻了，就未到尾聲。咁首先好多謝我左手邊同右手邊嘅兩位好朋友好同事 ，Carbon， 俾啲掌聲 ，Carbon 神父。仲有 Kelly 我兄弟，佢哋兩個喺我依個婚禮入邊咧，付出好多彩排嘅時間。其實我夜晚咧就唔係真係宴客嘅，我排舞啊。咁亦都好多謝我左手邊啦 ，Rex Music， 我哋幾位隊員啦 ，K 啦 ，Yang 啦，批團極，多謝曬你嘅幫手，有你哋嘅神級演奏，令到我嘅今晚呢一個好難忘回憶。咁啊，亦都好多謝真係好感激每一位朋友。咁啊，最後我要多謝我太太，因為佢係老闆，因為佢識揀。所以佢先係我老闆，咁好多謝佢俾一個機會，我今日企喺呢個告別單身舞台。唔係佢咧，我真係咁大年紀都冇人要噶啦，所以佢真係執我翻嚟嘅。咁我都想借助呢個掌聲，多謝一個咁肯冒險、咁勇敢嘅美女，能夠俾個機會我同佢一齊。咁我想借助你哋嘅掌聲再鼓勵一下，好嘛？多謝曬，多謝曬，多謝曬。
我亦都想最後送我太太好喜歡的牡丹花。咁啊，整個錯嘅標誌先 ，Kevin， 嚟啊！希望咧，係即係今日佢上啲嘅承諾咧，好希望以後每一日咧都能夠做。